打工回家过年，妻子不见踪影，门缝传言让人满头雾水。就是判决我们离婚了，我当时都不知道，不知道怎么回事。不给钱再讲，又不会认。明明是大活人，却被宣告失踪，期间隐情，莫衷一是。今日说法为你播出《失踪人归来》。各位好，这里是今日说法，欢迎您的关注。我们一直都认为啊，婚姻是两个人的事情，不管是结婚还是离婚，起码都得两个人共同同意才能实现。可是我们今天要关注的这段婚姻呢，丈夫说他在不知情的情况下莫名其妙的被离婚了。今年的2月11日是农历的腊月28，湖北省武汉市新洲区的小伙子胡春华从海南打工回家，刚一放下行李，便赶到了妻子甘金平的娘家，打算接妻子回自己家过年。可是妻子对他避而不见，只是从门缝里递出一张纸。就是判决我们离婚嘛，我当时都不知道，不知道怎么回事。胡春华说，妻子递给他的可不是一张普通的纸，而是法院的判决书。判决书上说，胡春华长期外出未归，夫妻双方感情破裂，因此判决甘金平和胡春华离婚，婚生子由甘金平抚养，胡春华每年支付抚育金2400元。判决书让胡春华满头雾水，自己确实是一直在外打工，孩子现在也跟着自己，怎么会有这样的判决呢？胡春华质问妻子，得到的只是一句冰冷的回答。他你不到场是你不到场是照样跟你判，照样跟你摆平。胡春华今年37岁，和妻子甘金平都是武汉市郊区的村民，两人结婚10年，有一个5岁大的儿子。胡春华母亲早逝，家里的经济条件并不好，近年来他和父亲一直在外打工，妻子甘金平也就一直住在娘家。胡春华觉得，虽然平日里和妻子少有联系，但感情并没有出现什么大的问题啊。现在妻子要和他一刀两断，这中间肯定有隐情。他再次跑到岳母家去找妻子，可是妻子甘金平已不再见他了，娘家人也不告诉胡春华甘金平去了哪里，只是表示选择离婚也是迫不得已的事情。小孩子谁骂的？谁骂不到两岁那个时候，他又不给钱再讲，又不会认，我见了一点帅，那伢子力大，那伢你们看见过力大伢？我不是算小气话，你不懂是吧？我没有用过他一分钱。就是养那小孩都是您花钱是吧？哪个什么不花钱的？他不负责任，这个男的，我这个问题。怎么个不负责任法？他不管我的。甘家人说，胡春华自2005年出外打工之后，就把孩子和媳妇一直扔在了娘家。不仅没给过生活费，而且音信全无，这日子没法过了，只能离婚。对于甘家人的指责，胡春华觉得自己很委屈。我没有钱，我就有时候就送一点钱呢，经常回来嘛，经常到他那边去嘛。2008年我过完年我就到海南去打工，我一个月2000块钱，就是寄了3个月寄给他。胡春华是家里的独子，和媳妇突然离婚的消息对胡春华的父亲来说是一个不小的打击。胡春华的父亲说，从2008年开始，他和儿子一直在海南打工，家里确实没有人，但是他们每年过年都回来，自己还帮儿子去亲家家里接过儿媳妇。他玩的那些婆婆妈妈就讲了，他说你来接怕不合适吧。顶好叫你儿子来接。两家各说各的，那么胡春华这些年到底有没有照顾过妻儿呢？记者首先在胡春华居住过的张集村进行了采访。每年他回来都给钱他，然后还派湾里的人去接他，撵得过群姐子去接他的。每年都回来，我见过。张集村的村民说，胡春华以前在武汉打工，经常回来看孩子和媳妇，
2008年去海南打工之后，就是每年过年回来去接媳妇了，而且村子里也都有人陪着他一起去。事实是否是这样呢？记者就此去了甘金平娘家所在的吴河村进行走访。见过见过，住在万里子了。总来是吧？哎，过年他回来打工回来。每年回来，每年都过来是吧？哎，你们都见过？见过。看来胡春华这些年还是看过妻儿的。那么到底是什么原因让妻子甘金平突然提出离婚呢？整个春节，胡家父子都在琢磨着这件事。思量再三，胡春华突然想到，媳妇不跟他过，会不会是因为家里的一笔欠债呢？胡春华说，自己2008年去海南打工之前，妻子曾因为家里的债务跟他大吵过一架，还提出过离婚，并且一气之下就搬回了娘家。他说我不跟你回去，你先把村里面的钱借人家钱你一还，再回来还了以后你再回来跟我离婚了。这是记忆中妻子第一次提出和自己离婚。胡春华觉得家里欠了大笔的债务可能是妻子决定和他离婚的真正原因。原来2003年，胡春华和妻子甘金平借了10万多块钱买了辆工程车，想跑工程赚钱，可是刚买了7天车就被人偷了。我跟老婆讲10万块钱吧，我说算了，我自己去打工做几年可以还回来嘛，还给人家吧。他就想你在哪里摔倒的在哪里爬起来，我就赚钱嘛，我就回来我就找他们借钱嘛。胡春华说，正是因为当年妻子的一句话才让他决定借钱买第二辆车，可是第二辆车的经营过程中事故不断，不得已的情况下他只好低价把车出手了，这前前后后就一共欠下了村民20多万元的债。胡春华怀疑妻子甘金平是想通过离婚逃避家里的20多万的债务。我说这外头账务我们也不差好多，就说我们也能够还得清。我说你像这个，我说那你是很低人不知。胡春华的父亲说，他们父子背井离乡出外打工，就是为了早一点能还清债务。可没想到儿媳妇儿甘金平嫌贫爱富。那么事情真的是这样吗？记者找到了甘金平的家，却被告知甘金平也已经出外打工了。甘家人也拒绝了提供甘金平的联系方式。不过对于胡春华父子的猜测，甘家人非常生气。两个人离婚是为什么？是为了20万的债务吗？不是，那他们还知道，我们不知道，那你不问我？他哪里去找个20万的债务的？他这一般子事他又不经过我的姑娘，他又不经过我。他们夫妻之间并没有什么只来踢得上竹子的全部是矛盾或者模样，是他没有拒绝。甘家人说离婚时是因为夫妻感情不和，但是胡春华却认为妻子和他离婚就是为了逃避债务，理由是法院的判决书上对债务只字未提。判决书上认定胡春华和甘金平二人在夫妻存续期间未添置共同财产，以无债权债务。胡春华说这肯定是因为妻子甘金平向法院起诉离婚时根本就没有向法院提到他们欠20多万元债务的事。那个20万的债务为什么要我一个人承担？夫妻双方应该是平分的嘛，债务应该是平摊的嘛。但是不论怎么样，对于胡春华的猜测甘家人都矢口否认，并且说当初借钱买车的事甘金平并不知道。外面借款各方面都是他的夫子两个人出去操作的，我的妹妹根本就不知道外面的事。我路上家里空，我路上没个经过，我路上就收我了。我借你钱我就还了你，你没带你我还还了你，我没借你钱当我跟那个。在债务问题上双方说法不一，吴春华和甘金平之间到底是丈夫不负责任还是妻子不念情分，外人很难得知。但是目前的情形是法院的离婚判决已经生效，离婚既成事实。胡春华感到心里窝火，自己却不知道法院怎么会这么判他们离婚呢？今天我们演播室请到的嘉宾是北京大学法学院的马一南教授，欢迎马老师。马老师，法院可以在当事人不在场不知情的情况下判决离婚吗？可以的，这个叫缺席判决。配偶因为丈夫的失踪，
而提出向法院请求离婚，那么法院在这种情况下是可以缺席判决的。那法院要基于什么样的条件来判定这个人是失踪？那么宣告失踪呢，是一定要这个当事人呢是下落不明已满两年，那么利害关系人就可以向法院请求宣告他为失踪人。宣告失踪以后不等于离婚，然后他要解除婚姻关系呢，还必须向法院提出一个离婚的诉讼。那么离婚诉讼法院在受理以后，经过公告公告三个月，没有人来应诉，这种情况下就可以缺席判决。胡春华和甘金平所在的两个村的村民都说，胡春华每年过年都回来接媳妇。那法院又是如何认定他长期外出未归呢？带着疑问，记者来到了做出这份判决决定的武汉市新洲区人民法院。法院说案件已经审结，所以不便接受采访。对于这一点，记者在判决书上看到，法院对此事的认定主要是依据甘金平开庭前提供的四份证明材料，其中一份最重要的证明是胡春华所在的张集村村委会开的。证明上写道，我村村民胡春华外出打工几年未回村，家里无人，在什么地方打工地址不详，情况属实。在证明材料的下方还盖着村里的公章，那么这份材料是不是真的呢？记者找到了张集村的村支书。我们村里我们不知道这个事情，我说他意思他没有来调查，也没有问我们村的，对面当时会计开的。村支书告诉我们，村里的公章只有村会计手上有，如果这份证明不是伪造的，那么就应该是村会计出具的。随后记者来到了会计的家。那个证明跟这个离婚没有任何关系。村会计承认法院判决书上说的这份证明是他出具的，但当时并非是为了打离婚官司。他说他安排在外面打工，他这个改的债务啊，车子不行的改的债务，你问他要债，他叫我写个证明证明说丈夫出去打工去了，他在屋里打了个小孩不能上还，他就说为了躲避这个债务，叫人家看这个证明，晓得吧？看了之后，那我要根本的无要个情况，他送到忘记法庭里，他当那个离婚证明。村会计告诉记者，全村人都知道胡春华家欠了20多万的债务，为此他和父亲常年在外打工，就是为了还债。所以当年胡春华的妻子甘金平找到他时，要求他帮忙出具一份胡春华出外打工地址不详的证明，说是为了逃避债主的骚扰。他当时出于同情，也就毫不犹豫地出具了这份证明。当他得知甘金平利用这份证明用于离婚一事时，孙会计很是生气。就是吧，他这个逻辑成立新，他的安排成立新的话，那我们也搞不清楚。孙会计的话我们无从证实。如果这份证据真像孙会计所说的这样是骗来的，那么甘金平还向法院提交的其他证据材料又是怎么获得的呢？记者看到村民甘小燕在证明中写道，我证明甘金平从2005年起一直带着小孩在我们村独立生活，那这份证言是否属实呢？记者找到了甘小燕的家，甘小燕不在，我们只是见到了她的母亲。他说是甘金平叫我那个的，他说我又不要的，他说他要带四个人作证，他说就是要带四个人签个字，做个证字有了。那当时你女儿知道自己跟作证证明什么知道吗？他不要的。甘小燕的母亲告诉我们，自己的女儿因为和甘金平关系好，碍于面子才在甘金平写好的东西上签了字，自己并不知道签这个字意味着什么。基本事实情况俱在的情况下开的证明，实际上没人家骗取的。那开那个证明的时候，你妹妹跟他们说是要开这个证明去法院离婚吗？所以那个是因为是当事人，你只能问当事人，我就不能去片面的说这些话。由于没有见到当事人甘金平，我们无法得知他到底是怎么获得那几份证明材料的。但是法院正是依据这几份材料才认定胡春华离家两年以上。在这之后，法院依照法律程序进行了公告。由于法院的这些通告都是刊登在大型的法制类报纸上，胡春华并没有看到，因此也就没有去法院及时应诉。通过的电报纸里有法院的公告之后，公告之后这个离婚了。在得知这些情况之后，胡春华来到了法院，要求法院对这起离婚案进行撤销。可是法院告诉他，
离婚案件一经审判则无法撤销。我想申辩就没有申辩的权利。如果甘金平确实是隐瞒了自己的目的，拿到了这两份证词的话，他应该承担什么责任呢？妨害司法罪里其中有一条就是指使别人为自己做伪证的，那么是有可能会追究刑事责任的啊，最轻的恐怕也要判个拘役啊，他是三年以下有期徒刑或者拘役。胡春华现在的处境非常尴尬，那胡春华现在应该采取什么措施来保障自己的合法权益呢？王老师，对婚姻关系解除的判决不能申请再审，但是呢，对于其他的内容的判决是可以申请再审的，比如说财产的分割问题、债务的承担问题，还有子女的抚养啊、监护啊、探望权的安排啊，这些问题是可以申请再审的。也就是说，胡春华如果对这些问题不满意，那么他在发现之日起两年之内都可以向法院起诉，要求法院重新分割，重新来做判决。哪怕离婚，哪怕离了婚，这个债务仍然存在。夫妻共同债务，他一定就是他在婚姻存续期间，啊，不管是以一方名义所欠的，还是双方共同名义所欠的，只要是为了夫妻共同生活、家庭共同生活的需要所欠的这些债务，都是夫妻共同债务。2010年2月26日，胡春华已经向武汉市中级人民法院递交了民事再审申请书，要求法院判令夫妻共同承担债务，并且孩子由自己抚养。目前法院已经接受了他的申请，此案还在审理过程当中。我希望法院给我一个公正。胡春华说，自打年前发生了这件事之后，他和父亲一直闲在家里，没有外出打工。20万的债务，日渐长大的孩子，日渐衰老的父亲，让他的内心很是茫然。他想不明白自己外出风餐露宿到底是为了什么。他说，其实法院怎么判，此时对他来说已经不那么重要了，他不过是想讨一个说法而已。我们看了胡春华的遭遇之后，可能心里边不太舒服，然而这又不是一个简单的个案。就在4月9号，扬子晚报也报道了一个同样类似的案件，就是江苏有一个女孩外出打工三年之后回家，发现哎，她也离婚了，也是采取这个类似的手段。那到底是什么样的问题导致了这样一个结果的发生？这类案子这么频繁的发生，法院就应该意识到他应该去调查了。现在法律有没有规定法院必须到现场实地去做这样的调查？没有必须，但是法院认为有必要的，他应该去调查。所以这种案子，如果法院工作做得比较细致一点，我觉得是可以避免的。虽然本案还在进一步的审理当中，但是我们相信法律会还给当事人一个公正的结果。当然，我们也希望此类案件能够在法院的细致的工作之下，不再出现类似的失误。感谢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也感谢马老师参与我们演播室的讨论。好，观众朋友们，我们明天见。一个说法。